请收看慧律法师佛学讲座。然而有观无教，就像无闻的比丘，将四禅为四果，把四禅当作是四果，还没有证果，他认为得到了果，没有证未证呢，未得啊，堕真上慢。真上慢的意思就是强化自己的内在，以为有修有证，就是错误，对自己的判断错误，叫做真上慢。其实他是无心的，就是说他不是阿罗汉，而他自己认为是阿罗汉。佛陀当时在世的时候有一个比丘，他是正四禅他已经不起心不动念了，他跟人家讲说，我这几天这一个礼拜做的都没有念头了，我可能是证阿罗汉果了。后来出去街上走一走，又起心又动念了，结果发现证阿罗汉果应该就不会再起心动念了，证悟到空性了，结果很懊恼，结果是四禅了，结果不是阿罗汉这个四果，那么他以为犯着大妄语，那么这个消息传到了佛陀的耳朵。佛陀说那不犯戒，因为他是无心的，是属于真上慢。真上是意思就是说自己的道力相当到一个境界，但是不是真正的正果，叫做真上慢。四度论里面说有慧无多闻你只有智慧但是不多闻，是不知道实相的道理。譬如大黑暗当中有目无所见，这个就是偏移观之思只重视这个观法。妙学目为把具自烧，目就是教，妙贤法师叫做把这个把具，就是拿这个火把，结果烧到自己的手，不会拿这个火把，一拿人家别人拿得好，你不会拿颠倒，我就烧到自己的手了，这是偏了。行牵二道，刚刚是解牵二道，行牵二道，结果你一修行那就会是跑到二道去了，修错行了，前面是解了解错误了，行啊，是吧？